协和院士表示，凉果是季节清除剂，肺结节清明、肺通透、不咳嗽。柚子，柚子具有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类黄酮物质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促进肺部细胞的再生和修复。梨中水分比较大，并且含有蛋白质、果胶、葡萄糖和多种微量元素，比如磷、钙等，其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具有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还能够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。当然想要更好的散结，建议平时还是需要补充一些散结营养。费卡伦含有富含硒物质的麦芽粉，硒进入人体之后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细胞，清除肺部的病菌和炎症介质，从而有利于肺部的健康。再加上费卡伦中它还包含了多种散结中草药食材，例如甘草、白芷、橘皮、桔梗等，其中在经过搭配之后，散结作用更加明显，可以有效帮助增强肺部功能，消散肺部结节。